如果不是欧阳娜娜太作，范丞丞也不至于直接一纸声明与其彻底划清界限。2021年，范丞丞工作室突然发布一则声明，不仅澄清了与欧阳娜娜之间的关系，而且还将多名造谣者给告上了法庭。本来明星辟谣恋情这事在内娱根本就不足为奇，但像范丞丞这样直截了当追究粉丝责任的却是鲜少见到。也正是因为如此，此事才引起了外界的广泛关注，同时也让范丞丞与欧阳娜娜的关系彻底破裂。其实要说两人关系之所以会走到这步，也不全是因为这一纸声明，而是很早以前就有迹可循。范丞丞刚出道时就参加了跑男，也是在那里第一次跟欧阳娜娜有了交集，只不过彼时的两人并不熟悉，所以还保持着该有的距离。直到后来机缘巧合之下，欧阳娜娜工作室手滑点赞了一条有关范丞丞的动态，两人又参加了一档综艺，这才变得熟络起来。玩密室逃脱时两人会亲密互动，欧阳娜娜第一次去夜店时，范丞丞会一脸宠溺的给予其鼓励，前一天还被范丞丞用来耍帅的衬衣隔天就出现在了欧阳娜娜的身上。而最令人信以为真的还是在微博宣传片中范丞丞主动为其提起滑落的肩带那一片段，为此难免会让人时常忘记这只是剧本，认为他们就是真的。不过或许是因为演得太过投入，欧阳娜娜心态竟发生了转变，甚至在看到范丞丞与其他女生相处时还会忍不住阴阳怪气。那你是不是一定会让你的女儿远离像范丞丞这样的男生？为什么？彼时的范丞丞当然不知道他说这番话的原因，只是单纯的认为对方这是在嫌弃自己。于是从那天起，他便开始与其保持距离。只不过让他没想到的是，节目播出后很久，不少粉丝还依旧坚持将两人捆绑在一起，甚至连他身上一个小小的蝴蝶图案都能被拿出来与欧阳娜娜大做文章。眼看事业受到影响，范丞丞再也忍无可忍，亲自下台手刃，彻底斩断与欧阳娜娜的关系。不过别看范丞丞对欧阳娜娜这样绝情，但在遇到贾玲后他却像是变了个人。不敢想象当时要是贾玲没有在场，范丞丞还会受到张雨健多少侮辱。在某档旅行综艺中，嘉宾们本来正坐在一起回忆着自己的青春，但谁料张雨健却不按套路出牌，直接对范丞丞发难。真的，我有两年，我特别羡慕像丞丞这样的，就是很早可以出道，然后一开始就可以拍到很好的角色。说罢还不忘向众人展示一番自己的成名经历。我是从那个很小很小的，可能从一天的，从半天的，一点一点上来了。尽管张雨健全程没有提及一句资料咖、关系户诸如此类的敏感词，但在场的嘉宾们可不傻，自然知道他这话的用意。而彼时范丞丞听完他的这些话后瞬间就垂下了眼眸，因为这些自他出道起就一直存在挥之不去。我永远都要比别人快乐长大，然后要比我周围的人做得更好才可以。参加选秀节目出道，被人怀疑有背景支持，给家人打电话分享日常，又被冠上作秀的名号，甚至凭自身实力成功入团，都会被人说是买通了导演。而这些致使范丞丞崩溃的同时，也终于让其忍无可忍，直接拿起法律武器，用一纸诉状将这些造谣者全部告上了法庭，这才得以清静。他好不容易这几年才从那段痛苦的经历中走出来，如今却又被张雨健轻飘飘的一句话给撕开，其内心复杂程度可想而知。只不过让范丞丞没想到的是，贾玲竟会在这个时候挺身而出为其解围。姐，你知道丞丞的压力在哪吗？丞丞的压力在于，如果我作为一个普通观众，我30岁看到他还这样，我就会，对他20岁的时候起点过高，我对他期待值会，对，他就是从10开始往上走的，我们是从0开始往上走，所以他的每一步变化都得巨大，我们才能满足。听完贾玲的这番话后，范丞丞才终于露出了一个释然的笑容。贾玲不会像旁人一样戴有色眼镜看他，而且还能读懂他那份不被理解的心酸。或许看到这一幕，也就不难理解为何范丞丞会那么喜欢贾玲姐姐了。失去姐姐庇护的那几年，范丞丞在圈内过得究竟有多心酸？当年范丞丞刚出道，姐姐就遭遇了不幸，而在这个人走茶凉、拜高踩低的娱乐圈里，范丞丞的待遇自然也是从天堂跌到了谷底。从前上赶着送上门来的那些资源，还有那些笑脸相迎的媒体，通通消失不见，身边所有人对其都唯恐避之不及，迎面而来的只有各种非人的待遇及漫天飞的黑料。2018年，范丞丞受邀前去泰国参加路演，然而等他到达目的地下车时，却被助理关车门给夹住了手腕。尽管彼时他疼得已经冒了一头冷汗，但他还是强装镇定，并没有声张此事，等到活动结束后才独自赶往医院就医。当然像这样的委屈他还不止受了一
次，某次沉寂已久的范丞丞受邀参加了一场活动，他全程都在乖乖配合主办方的要求，可尽管他已经如此小心，却还是因为一个微小的动作被人再次骂上了热搜。上台之前我吃了一顿饭，然后我就有点塞牙了，我就在底下，我的表情可能就是因为还没有上台，所以我在准备在那块等着，然后结果有人拍起来以后就说耍大牌，嚼口香糖。只不过对于范丞丞所经历这一切，经纪公司却始终保持沉默，也从未对他的遭遇进行过澄清和回应。本以为范丞丞会不堪重负，从此在圈内销声匿迹，不曾想他竟愈发的努力，不仅在音乐舞蹈方面不断提升自己，而且还提升了自己的演技，参演了各种电视剧和电影，甚至还在综艺节目中凭借自己的幽默和智慧吸引了不少粉丝，成功成为娱乐圈中当红的炸子鸡。总而言之，这么多年他的努力终于得到了回报。